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今年春节是近3年来最热闹的一个春节了，人们返乡、探亲、出游，全国各个景点都是人山人海，非常的热闹。转眼间，春节已经结束了。令人高兴的是，专家预测的第2波高峰并没有发生，病毒似乎消失了，但是在冬春季，上呼吸道疾病的流行却一直存在，家长们就备受困扰。天气一变化，孩子就容易感冒、咳嗽，一旦开始就停不下来似的，断断续续咳个几周，甚至个把月。更让家长们无奈的是，吃药、打针、用偏方，尝试了各种各样的方法，孩子还是不见好转，那怎么办呢？根据家长们的反馈发现，孩子久咳不愈，很多时候是家长在治疗方面存在诸多误区导致的。孩子咳嗽，家长要避开这3个常见的误区。如果家长的用药或者是护理方法错误，对孩子的咳嗽无疑是雪上加霜。误区1：盲目止咳，使用抗生素。有些家长见孩子咳嗽迟迟不好，非常的焦虑，存在乱用抗生素的情况。实际上，咳嗽的病因很多，过敏、鼻咽炎、细菌或者是病毒感染等都可能引起咳嗽。抗生素只对细菌感染引起的咳嗽有效，而且抗生素有严格的用药指针，随意滥用可能会扰乱人体的正常群菌，影响人体的免疫力。误区2：盲目相信民间偏方。在去年疫情高峰的时候，大家都被科普了各种缓解咳嗽的方法，比如盐蒸橙子、川贝雪梨、萝卜蜂蜜水等等。很多家长也认为比起吃药，这些方法对孩子比较安全。殊不知，这些方法并不是所有咳嗽都适合的。中医一般将咳嗽分为风热和风寒咳嗽。舌苔发红、流黄鼻涕一般为风热，应该吃清热化痰的食物。舌苔发白、流清鼻涕一般为风寒，应该吃温热化痰的食物。而像蒸橙子、煮梨水对风热咳嗽比较有效，对于风寒咳嗽的孩子则更为寒凉，可能适得其反，加重病情。误区3：咳嗽能扛就扛。如今环境污染严重，过敏源增多，增加了上呼吸道疾病的风险。冬春季感冒咳嗽更是常见，因此一部分人群认为咳嗽并不需要吃药，扛一扛就过去了。但是不同呼吸道病毒对于呼吸道上皮的破坏程度也不同，咳嗽也分轻重，当咳嗽严重甚至或者拖了时间较长还会好，一定要及时咨询医生，避免继发细菌感染等更复杂的病情。孩子咳嗽，家长该如何正确护理呢？孩子咳嗽，家长不必过于担心，但也不能掉以轻心，需要根据孩子的症状，学会弄清病因，识别病情的轻重，再对症下药，小心护理。第1，弄清病因，对症下药。感冒引起的咳嗽。生活中，感冒引起的咳嗽最常见的原因，尤其是冬春季节，容易出现着凉导致的风寒感冒。患者常表现为发热、喉咙痛、头痛、鼻塞、流鼻涕、咳嗽等症状，其中咳嗽可能只是刺激性的干咳，或是咳少量白连痰。此时不需要过度担心，主要针对感冒的症状，用药治疗缓解，建议遵医嘱使用专为儿童调制的感冒药。鼻炎、咽炎等引起的咳嗽，若孩子患有慢性咽炎、鼻炎、鼻窦炎等慢性炎症，由于产生的鼻涕流到咽喉部甚至气管，也会刺激孩子引起咳嗽。此时需要针对鼻炎、咽炎进行治疗，减少分泌物产生才能好转，缓解咳嗽。肺炎引起的咳嗽需要及时就医。急性或慢性的支气管炎、支气管炎扩张症等引起的咳嗽也很常见，家长们要特别注意。肺部和胸部疾病引起的咳嗽，比如肺炎，
当孩子出现咳嗽的时候，伴有以下病症要及时就医。第一，病初或病程中间出现反复的高烧，体温在39度以上。第二，咳嗽一直超过7天没有减轻，反而越来越重，而且患儿精神状态差，食欲不振。第三，病初发热，热退，在病程中间再次出现发热，伴随着咳嗽明显加重。在孩子生病期间或者咳嗽刚好的时候，千万不要着急给孩子进补，我们要以清淡饮食为主，比如以下这3种食物有助于加速病情恢复。第一种，小米粥。小米粥是一种清淡易消化的食物，特别适合感冒发烧期间的儿童食用。该食物含有较为丰富的碳水化合物，可为儿童提供充足的能量，补充大量消耗的体力，还能够维持体内的免疫。第二种，酸奶。酸奶所含的蛋白质主要以半乳糖蛋白为主，容易被儿童胃肠道组织吸收利用，继而缓解全身乏力、肌肉酸痛和嗜睡等不良的反应。酸奶还含有保加利亚乳杆菌、乳酸杆菌、双歧杆菌等多种益生菌，对提高儿童免疫系统功能、加速体内有害微生物排出有积极性的意义。第三，苹果。苹果属于营养物质较为全面的水果，含有维生素 A、维生素 C、维生素 D 等多种维生素，可以起到增强机体免疫力、抑制呼吸道有害微生物繁殖生长的作用。其次，苹果还含有大量的水分、钙、铁等多种营养素，可快速补充儿童因发热、出汗流失的水电解质，预防急性脱水症、癫痫等并发症。避免吃辛辣刺激的食物，比如鱼、蟹、虾和肥肉等荤腥，可以让孩子多喝水，帮助稀释清除呼吸道里面过敏物质，减少过敏反应。第三，注意防寒保暖。孩子咳嗽期间尽量减少外出，注意防寒保暖。适当的增减衣物，在家时要保持室内空气流通，还要注意保持室内适合的湿度，一般为40%至60%为宜。过于干燥或湿度过高都可能加重咳嗽。此外，要让孩子保证正常的生活作息，多休息，避免剧烈运动。好啦，今天分享的视频内容就到这里啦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亲爱的朋友们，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，也可以在下方评论加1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